天米其林跑 GP 赞助播出，以及传奇观众 TPC 23赞助播出。大家好，我是 ES。本次的赛程来到了印尼站，这条全新的赛道拥有六个左弯、十一个右弯，最长直线长达723公尺，赛道全长4.3公里。赛道的特色依靠海，二很热，三时不时会下雨。本次的印尼站是暌违了25年才重返 GP 赛程的一站，但迎来的却是一团乱。赛前传出风吹沙，导致赛道安全性的问题，再来又遇上炎热的气候，而米其林这次为了应付赛道高温的考验，带来了2018年旧款较硬的胎型，在于使用不同的化合物来达到一定温度的控制，但也流失了一定的抓地表现。然而这个改变可以说是一胎两面，因为各车厂的表现相较先前的测试有了巨大的转变。3月19日印尼站排位赛，由于赛前气候的多变，原先决定 FP3 的分组排位又失地状态，最终全数以 FP2 的最佳成绩进行 Q1、Q2 分组排位，并且这一次米其林带来的旧款胎型，让许多尚未调整好的车手纷纷落到了 Q1 的成绩。首当其冲的受灾户是原先看似风起云涌的本田全队，特别是日本阿贵，本赛季第二站第一垫排在24位，厂队 Paul Espargaro 在测试日原本快如闪电，以1分31.060的秒速成为本赛道最速纪录保持车手，但这一次的排位却来到第16位。再来包括2020的世界冠军 Jeremy 排到了第18位，而今年的世冠热门车手 Banaya 也无一幸免，不过最终还是杀出重围出现。而受益于这一条旧款轮胎的车手有上一站还在苦苦挣扎的 Fabio Quartararo， 这次换上旧胎型依旧带来好表现，以1分31.067的成绩拿下久违的杆位。排在第二的是 Jorge Martin， 展现强大的竞争力，卡达站拿下杆位，印尼站拿下第二位，已是目前全场排位成绩最优秀的车手。而排在第三的则是队友 Juan Zarco， 同为使用 GP22 的引擎，从这一点似乎透露着或许三种引擎里 GP22 拥有较好的能力去做排位，因为到目前为止头牌尚未见到任何一位红军厂队车手。再来，这次由于赛道场地沙尘过多，特例在 FP3开放各场车手在赛道上练习起跑，帮助清除赛道上的沙尘。而原本也略有起色的大师兄 Morbidelli 因起跑练习时阻挡到 Jeremy 的起跑线上，导致被判罚退三位就算了，原本进了 Q2， 结果一开始排位就摔了，最终起跑排在第15位。再来值得一提的是来自 KTM 的 Brabinder， 本场拿下第4起跑的位置，突破个人最佳排位成绩，看来 KTM 的胎还是要越硬越快。3月20日印尼战争赛，一场罕见的开赛，因为大雨的降临导致赛程差点停赛，从原本下午3点的开赛延后到最终4点15开赛。在这1小时又15分钟的过程里，我们首次在 GP 场上看到赛会派出东方神秘力量，一手拿着碗，一手拿着箱上场发功，但却难敌老天的考验。因为我看他碗里的雨水啊都快装满了，所以我自己深藏在体内多年的功力蠢蠢欲动，忍不住出手相救，从台跨海发功，而大师一出手便知有没有。最终大雨停下，顺利开赛，印尼的朋友不用谢我。这场可谓难得的雨战，看点就是越风的越快。而原本以为这只是一场大雨，但对 KTM 来说犹如一针狂牛剂，直接打到自家场上 Olivera 的 RC16。 来自奥地利的 KTM 犹如一头狂牛上演 Showtime， Miguel Oliveira 第八位起跑直接杀上第二位，与红军厂队有雨神之称的 Miller 过两手后轻松超越，最终拿下分站，并将此冠献给他在印尼饭店遇到一直支持他的小车迷。我是觉得 OliveraYou点好骗，因为如果你给我小费，我也会支持你的。不过我想在未来如果还有雨战，那么 KTM 将不容小看。那是第二的居然是来自沃大三叶的 Fabio Quartararo， 我想这个表现应该让许多人意外，因为在上个赛季 M1 一遇水就捞赛，尽管今天对小鲜肉来说还是一个失利，因为在自由练习干地状态 Quartararo 跟鬼一样快，但我想这第二名的成绩也让 Quartararo 对沃大三叶从实行了，并且也多了一点雀跃的心态。那是第三的是来自Ducati 的 Juan Zarco， 也是久违的在颁奖台上见到这一位车手。我们去年期待了一个赛季的后空翻车手，也许今年也有机会一秀身手。这是这位老将加入最高殿堂的第6个赛季，加入 Ducati 的第3个赛季。红军今年新秀这么多，翻一个我相信合约就到手。
最后值得一提的是，来自 RNF 的 Darren Binder， 晨曦哥哥羽战的血统，第23位起跑，第10位完赛，是本场超越最多车手的菜鸟车手，骑乘风格相当侵略且彪悍，未来我想将会是场上一位难缠的对手。本次退赛的车手只有，我再说一次，只有三位，令人相当意外。其中 Andrea Dovizioso 还是机械故障退赛， Jorge Martin 则是在一号弯前轮压到积水摔车退赛，目前连二拉二无法完赛，这位车手真的是时候要去拜一拜。 Mark Marquez 则是在赛道前热身一个高速嗨赛，直接未战先败，并且又迎来一次腹式及脑震荡的症状，这位八届世界冠军下场将通过医检后才能确认是否能出赛。你各位马粉啊，要认真拜。车手积分的部分，看着这一张表，我都想问我自己到底看的是什么。首先排在第一的是来自 Gresini 骑着 GP21 的 Inia Bastianini， 今年虽然也才第二站，但良好的开赛以及潜力的展现，今年已是一只黑马的存在。或许你有看过卫星车队车手赢得分站，但你应该没有看过卫星车队车手拿下十冠，究竟是昙花一现还是能撑住台面，我们一起期待。而两位 KTM 厂队车手排在第二跟第三，就好像在跟你说惊不惊喜意不意外，因为 KTM 今年赛前测试挤不赛，开赛后好厉害。而排在第六的 Spoils Bargo 今年将为合约背水一战，如果今年本田的招牌扛不住，我看大概也要 say goodbye。 而铃木双神只是排在第八第九，并列20分，如出一辙的表现，这也是为什么铃木这两位车手到今年都不敢换。再来看一下状况比较惨的车手，首先 Marquez 今年本该奋战第九冠，就在这开赛第二站又因伤退赛，这2020伤到2021，再来到2022，本该是万众期待，如今伤到接下来的赛程又是一场硬战，这个质押发展有点承袭前队友 Danny Pedrosa， 只是一个身上骨头一段再断，一个眼睛瓦托个瓦托，会不会最终像当年杜汉最后一摔，跟观众 say goodbye， 留下满满的马粉心中的遗憾？我们接着看。再来红军的 Banaya 以及 Jorge Martin， 在经过了两战，一个一分，一个零分。如果我是车队经理，我现在可能已经脑中风在医院了，因为讲白了，这个成绩真的不能看啊。这场积分的部分排在第一的，我的天，是 KTM， 目前45分，这到底是曾几何时轮得到 KTM 站在这车厂占据领先的位置。这家2017年加入 MotoGP 的钢管组已经化腐朽为神奇，化悲愤为力量，有史以来第一次排在车厂第一的位置。但讲真的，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因为拿下分站的 Oliveira 赛后记者会回答两题就离席去赶飞机了，宾的一起跑高度装置就坏了，沿路是下压的状态还能第八名完赛。他说如果这一场是干地，这情况大概就要垫底了。至于两位菜鸟车手也符合我的预期，没什么好说的。但这开赛前挤不赛，开赛后好厉害的 KTM， 在我看来就好像是冥冥中有 buff， 因为大家别忘了，这次米其林带来的是一款较硬旧款的胎型，在回归标准胎后， KTM 如果还能有如此的表现，那这个赛季的热门车手大概就要再加两位。再来排在第二的是 Ducati， 目前41分。红军今年这三种引擎的形式，目前从排位来看，最优秀的是 Martin 的 GP22， 从正赛以及车手积分来看，最优秀的是 Bastianini 的 GP21。 这颗帝王引擎的扣究竟是福还是祸？不过现在是祸也躲不过，我觉得我们再看两站就能看出这个锅 Banaya 要不要背了。目前红军起跑以及极速优势不在，但人海战术还在，上次 Bastianini 拿下分站，这次扎口站上颁奖台，又有六位 Ducati 车手挤进本站 Q2 排位赛，以目前一下这家车厂起飞，一下这家车厂跌落深渊的长期来看， Ducati 或许能靠着这样不同车手在今年拿下车厂三连冠。再来排在第三的是我大三叶，目前27分，今天 Fabio Quartararo 甘位起跑拿下第二的成绩，让卫冕四冠步上先机。虽然这一站稍微可惜的是雨战，但也迎来了很重要的是这一台 M1 在雨战中有所改善。而 Quartararo 说他在这一条赛道，不管在干地还是湿地，都很开心。三叶再次帮助他找回后轮抓地力，这也让三叶这一台极速最慢的 M1 在未来直到较短的赛道中，能保有一定优势的竞争力。
但跟 KTM 一样仍然保有悬念的是，这一次使用2018年旧款较硬的胎型，究竟换回标准胎后，接下来的赛程后轮抓地力还在不在？如果不在，将是苦战；如果还在，将是硬战。至于大师兄上一站第11名完赛，这一站第7名完赛，看似渐入佳境。而 RNF 的 Binder 目前以5分之差大幅领先今年菜鸟车手，大家不要觉得5分很少，这个赛季对于菜鸟来说要拿1分其实都很难啊。而老将 Dovizioso 这场机械故障退赛，我想他现在抓了一蛋，因为目前以他的成绩来看，已是我大三叶最老又最慢的车手，今年合约如果再照这个表现下去，应该是到不了手。再排在第4的是 Suzuki， 目前21分，铃木双神目前是并列20分，只能说铃木今年还是稳的一撇。但其实原本开赛前 Dreamier 受旧胎型所苦，并说到正赛可能玩不了赛，但一场突如其来的雨一次帮助他从第18位起跑上到第6名完赛。而相较 Rins 换上旧胎型，则是依旧拥有较稳定的表现，第8位起跑第5名完赛。周琦原本的疯狗流骑法改骑稳稳流，就目前为止 Rins 将很有机会在这个赛季把学长的面子讨回来。再从铃木合约的考量来看，原先可能会先取 Mir 后取 Rins 的观念，只要 Rins 再稳稳留几站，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合约就会手到擒来，因为没有理由不签一个表现比较好的车手。并且在接下来的赛程换回标准台后，这台 GSX Scarborough 的潜力将会慢慢涌现。我个人最期待的还是铃木能找回后追的表现。再来排在第5的是本田，目前20分，只能说今年的本田魂可谓一烧就灭。首先，这一站本该是本田车队风光明媚， Paul Espargaro 在开赛季前的测试就拥有1分31.060的场地最速成绩，但就在米其林带来了一颗2018年的胎型后，排位赛区只能做到1分31.831，足足要慢了一秒的成绩，而其他三位车手也都是整体下滑。这也让他在赛前说，他觉得这一次米其林带来的旧胎型很不公平，因为他们的 RC213V 是针对现在的轮胎去做的测试，通通白费。而这个坏消息还没完，因为引颈期盼挑战九冠的 Mark Marquez 又摔车，一个严重嗨赛可能因伤影响到接下来的赛程。而 LCR 车队两位车手在这一站也没有表现，本田魂究竟烧不烧得起来？我想最终还是要回到 Marquez 的健康状态，不过在换回标准胎后，我想 Paul Espargaro 的表现还是可以期待。不过为了以防万一，这边本人建议马粉或是本田粉还是要早中晚早三餐带。最后垫底的依旧是我们熟悉的 Aprilia， 目前20分。Alexis Spargo 这场第10位起跑第9名完赛，在赛后访问不爱做杀手说，由于在热身赛时看到火星人飞高高，他说这一辈子没看过这么恐怖的嗨赛，所以特别请车队在脚踏后刹使用更硬的弹簧，达到了踩了也没什么后刹的效果，避免嗨赛。我只能说毕竟大一上有老下有小，这场自在奇帅不奇快。而 Marvin Vinales 第20位起跑第16名完赛，这场算是 Vinales 第一次骑着 RSGP 的雨战。我一直对这位顶级车手有所期待，虽然目前成绩不尽理想，但以过往的第二位 Aprilia 车手的表现来看， Vinales 还是可以期待。其实今天这一集没办法让我好好的帮大家评估目前车厂的状态，原因就在于这临时的旧胎型不会是常态。而究竟换回标准胎后，三叶的后轮抓地力到底是不是是真的找回来了？本田的车是不是真的有所改善？杜卡迪的流失动力的电控到底调整好了没？铃木加大马力后有没有后追的能力 ？KTM 的表现到底是不是时势造英雄的昙花一现？就让我们接着看下一站阿根廷站，暌违两年重回 GP 赛程的行列，赛道纪录保持人为 Mark Marquez， 拥有5杆3冠，能不能回到场上就看马粉怎么办。我是 S， 这里是 S 看 GP， 大家拜拜。好了，本集精选留言来自我们上次正赛报的留言啊，这位朋友叫做 D1， 他说诡异的铃木，失望的三叶，反弹的 KTM， 崭新的本田，令人五味杂陈的杜卡迪、阿普利亚，然后等等，阿我嘞，你跑快一点啊。